您打疫苗了吗？今天这个预约登记开放到第四轮了，只要是38岁以上的民众就可以上网预约。不过呢，原本指挥中心说在上午10点收到1922的简讯之后可以去预约了。只是很多人等了一个上午都等不到简讯，后来又发现早就有人预约成功了，所以呢，很多想要的时段都已经被抢光。指挥官陈时中说，这个简讯只是一个提醒作用，其实你只要符合资格都可以去预约。另外呢，今天下午也再度开放了意愿登记系统，这一次还多了国产高端疫苗的选项，让民众来选择。很多院所也都额满，我是一直滑到下面，刚好有我要的。不止这位民众，下午1点多才收到1922预约疫苗简讯，赶着用健保快易通 App 上网预约，预约时段已经所剩不多。也有民众发现，不用等到收到简讯就可以上网预约。早上因为在群组中就已经有人发现可以直接上网去预约，不用等这个简讯，网站上面点一点，发现真的可以预约。民众抱怨指挥中心临时改变规则没说，陈时中解释，起跑的时间是一样，那是不是一定要接到1922才能开始预约？没有，能不能预约是你的资格符合不符合。就怕大家还想打疫苗却来不及登记，疫苗平台会在7月27号下午2点再度重启意愿登记系统。疫苗选项也新增国产高端给20岁以上民众做选择，甚至也开放大家上网更改选项。不过处理的优先顺序对象不再是长幼有序。7月19号之前都照着长幼有序，意愿的选择已经很多了。好，所以在这篇我们要把7月19号以前的处理完，那这样我认为才是好对这个有意愿要施打的人会比较公平了。随着疫苗供货越来越稳定，指挥中心也希望民众赶快上网来登记，让大家都有机会打到疫苗。华视新闻记者彭冠霖台报导。